一部反思人性却又连成年人都不适合看的漫画。它被改编成动画，虽然没有神还原，但也堪称神作。如果不是一个强大的心脏，可能无法接受它的剧情。它被称为黑暗漫画的鼻祖，它究竟讲了什么？那我们继续来看看恶魔人 Crybaby。 没有看过上期的小伙伴也可以直接观看本期视频，再回去看看上一集也没有问题。故事的背景是日本现代，人们发现这个世界存在恶魔，只要在某一处地方充斥着暴力血腥，恶魔就会找到人类附身。大多数恶魔无法独立生存，男主明被恶魔安猛寄宿，但是他的自我意识没有被恶魔吞噬，所以便获得了恶魔强大的能力，被称为恶魔人。而这些都只是他昔日好友了告诉他的，他并不知道这个昔日好友正在计划着一场死亡盛宴。田静静幸田很早之前就去过安息日派对，安息日本来是犹太人每周一天的生日，但是在故事中就成了人类将自身黑暗展现出来的派对，是恶魔出现最为频繁的派对。当时他是和好友兼爱人纯一一起去的，派对结束，纯一倒在那残忍血腥的血泊中，而幸田变成了与恶魔共存的人，成为了精英中的精英。时间过去了很久，幸田还是沉浸在失去纯一的痛苦之中。每晚当他无法抑制这种悲伤时，他身体的恶魔便会出现，将他身下之人吞掉，要再做一档节目。下一周他将会在高中生400米接力赛之前对他进行采访。其实他的真实目的是想在直播时揭开恶魔的真面目，让世人意识到恶魔的存在。到了比赛的这一天，瑶准备了一种能让幸田变成恶魔的饮料，他让明把饮料交给幸田，那明一见到幸田，他就被幸田心中的悲伤感染哭了。虽然面前的幸田冷漠无情，但他还是能够感觉到悲伤。明就是这样一个可以感受到别人心中情绪的人。瑶在比赛前对幸田进行采访，并成功让他喝下了那饮料，一切都在瑶的计划之中。等四人接力赛开始了，这次幸田的对手是神冈学院的，包括女主木村美树、黑田美树还有明三人。比赛开始，黑田迫不及待展现自己超快的速度，但却还是没有幸田快。然后明接过了黑田的接力棒去追幸田，明直接跟幸田说他体内也有恶魔，打算劝他战胜恶魔。然而这时鸟在赛场的周围放下了安息日的投影影像，并且他把赛场用铁门拦住了，随后进行网络直播。幸田看着那些影像，身体不受控制的变成了恶魔。幸田只能痛苦的看着恶魔把赛场上的人踩碎，把场地变得血流成河。而一直把黑田当朋友的木村美树赶紧把他拉走躲了起来。明一直对着摄像头喊，他恳求鸟住手，但并没有用，现场已经完全被鸟给封锁。鸟边直播边告诉大家恶魔就在身边，随后他打开了铁门把幸田放了出去，计划是由明去杀了他。明没有照做，而是想要把幸田变成恶魔人。他认为幸田不是恶魔也不是人类，既然如此那就做一个恶魔人算了。这天的直播过后，世界陷入了找出恶魔、消灭恶魔的紧张氛围之中。超级多的人类被认为是恶魔而被杀死，有的国家还借着恶魔的争论挑起了小规模战争。这一届的推动人其实就是了，他不断的直播鼓舞人类会战胜恶魔。明把幸田藏在了田径场附近的屋顶上，幸田很想有机会再到田径场上跑，带着他和纯一共同的梦想决战世界决赛。可现在都没有人敢上街了，独自上街的人都会被一群穿着白衣自称是检查队检查，木村美树就被缠上。幸好这时是简太的其他朋友救了他。大街上人类在杀恶魔和人，明在劝恶魔变成恶魔人，而黑田也是恶魔人，他很久不去学校了，他的家里还放着简太的尸体。几天他出门找到了幸田，跟他成为了同伴。然而不知何时，木村美树的弟弟太郎也成为了恶魔人。这天美树妈妈亚树子带太郎出门，在太郎把一只狗吃掉后，亚树子才知道儿子已经变成了恶魔。现在为了杀几百只恶魔，就已经牺牲了数千万的人类，强大的恶魔还在冷静地静观其变。他们有的是军方大佬，有的是政治高层，他们在看着被恐惧支配的人类相互怀疑，自相残杀。鸟雀明也静观其变，但明决心团结恶魔人对抗恶魔，两人因此将近决裂。明回到家却知道亚树子带着太郎离家出走，并发短信跟他们永别。于是美树爸爸出门寻人，米国认为恶魔事件和俄罗斯的生化实验有关，即将发动大规模战争。然而已经有恶魔混入了军方高层，他们直接发射原子弹，然而这颗足以毁灭人类的原子弹却被一个巨大的光球阻止了，连这群恶魔也消失了。这个光球让恶魔们感到恐惧，不敢轻举妄动。美树的爸爸在漫无目的地寻找妻儿，街上不断有人跳楼自杀，有人拿着枪随意扫射行人，也有军队在随意射杀人类。爸爸最终在一个帐篷找到了自己的妻儿，但是他看见的是变成恶魔的太郎正在吞噬亚树子，心头的痛苦席卷而来，但爸爸还是没法杀太郎。可是这时军队突然出现，他们直接扫射，导致爸爸和太郎都死了。明赶来时已经晚了，他在逃走后在一片空地哭泣时，当初喜欢明体内恶魔的死灵奴同伴们出现了，为首的是个叫谢郎的强大恶魔。明打不过他，
要被杀死时，有恶魔传话说是一位大人说不要杀他，于是明被赶来的黑田救走，而青田却自愿加入谢良他们的行列。明被救后和黑田一起回到美术家，告诉他太郎三人全死的消息，瞬间痛苦弥漫了整个屋子。而鸟其实也充满迷茫，他到底为什么这么做？他总感觉好像有什么东西在指引着他。等他回到亚马逊后，他才得知自己就是恶魔撒旦。随后鸟在首相的邀请下对全日本人直播，他说任何对社会不满的人都有可能变成恶魔，并把恶魔的形成归于细胞突变。他提出的解决方法就在这些人变成恶魔之前就消灭他们，并且他放出了把不动明变成恶魔的视频。而且当时在安息日派对，明明拿酒瓶杀人的是鸟，在视频里却被剪辑成了是明干的。美叔也看了直播，但是他相信明，因为明的内心一直都没有变，他这么相信着，但是其他人不信。所以立马有很多人包围了木村家，明飞出去了。他路过一个广场，发现有一群人把一些人绑了起来，对着他们扔石头。于是明停在这些被绑的人面前，他呐喊为什么要自相残杀，并声明自己还有着人类的心。他张开双臂让这群人扔他。与此同时，美术在网络上发表了自己对于不动明的看法，他说明是一个会为他人哭泣为他人着想的人，但是他从来不会为自己哭泣，又是个坚强的人。美术的话遭到很多人的谩骂，但就在这时，网上有个人说他也是恶魔人。那群扔石头的人中有个小男孩相信了明的话，他是第一个勇敢的过去抱住了他，接着又有很多小孩过去抱住了他，然后渐渐的在场的所有人都去拥抱他，那些被绑的人也被放了下来。这个世界不是绝对的肮脏，还是有那么一些人能够保持理智。不动明的真诚消除了他们的恐惧，然后这时谢朗又来了，明跟他打了很久后逃了出来。因为美术被邻居们围攻，现在明只想保护美术，他坚信是美术的爱让他保持了人心。明在奔向美术，而鸟一直在公寓等着明去找他。他边看着儿时和明的快乐合照，而黑田也变成恶魔带着美术逃跑。时至今日，黑田已经想明白了，他讨厌自己的第一被美术夺走，但是他也是最最喜欢美术。虽然他也叫美术，只是姓氏不同，虽然他嫉妒，但他并不讨厌。可是黑田最后还是被人类追上，他重伤无法逃走，便让美术赶紧跑。黑田直面这群人，他质问何为善良，何为正义，接着他请求放过美术，然后当着这些人的面自我了结。其实在场的人没有人能够给他答案，因为他们自己也不知道恶魔到底是什么。在他们的认知，这些奇形怪状的人就是恶魔。美术回忆着当初和黑田明一起奔跑的快乐时光，然而他被一辆车截住了，车上下来的人用刀残忍地杀了他。明赶回木村家，只看见一群丧心病狂的人举着黑田美术和木村美术他们的尸体部位，对着熊熊大火狂欢。这些人的做法比恶魔更加恐怖，那些在军方政治成为大佬的恶魔甚至不需要出一分力，但是在喇叭广播散播恐慌就足以让人类黑暗面全部暴露。明痛苦的怒吼，你们才是恶魔。这是他第一次杀人，明抱着心爱的美术去到了小时候第一次遇见鸟的那个山头，下面就是沙滩。鸟已经在那等待了，他已经觉醒了撒旦的意识和力量，他展现自己堕落天使的身姿。鸟说自己被神界踢出来后来到地球，很久以前的地球还是恶魔主宰的，之后过了很多个世纪，他还是个小孩降临在亚马逊森林，被国家发现后就有军队来射杀他在的部落。那时候他出于本能的杀了这些人，随后逃走并昏迷在这个山头。鸟呼吁明跟他一起生存在恶魔的世界里，他说就是为了想和明一起在新世界里生存才把明与暗门合体的。明愤怒地拒绝了他，并说一定要拉鸟一起下地狱。明把美术安葬了。这时世界各地恶魔人看到美术发表了文章后纷纷赶来应援明，要和他一同对抗恶魔。毁天灭地的战争开始了，人类与恶魔、恶魔人与恶魔的战争就此展开，各种核武器在整个地球角落爆发轰炸。明对战变身撒旦的鸟，可是鸟太过强大，但是不断有恶魔人甘心用自己的生命支持明的战斗，然而最终明还是死了，只剩下上半身，而鸟则躺在他的身边，回忆着儿时和明的种种回忆。当时他不明白明说的“你也在哭啊”这句话是什么意思，因为在那个时候他认为恶魔不可能有爱存在。现在他懂了，他哭着想让明回答他，他终于明白自己喜欢的是明，可是自己也永远失去了他。这个世界人类和恶魔全都灭亡了。故事结束，里面有太多太多实在让人看得很倒胃口的画面，可就是这些画面的植入才让这部作品被推到了一个封神的高度。恶魔人的真正寓意是在一个架空的世界进行反战，故事中讲述了人类在繁华下其实隐藏着焦躁和不安。这个漫画原型是在1972年诞生，那个时代虽然已经没有战争，但是没有硝烟的战争却仍旧在发生着，并且民众的思想却早已发生了巨大的改变，以至于让新旧思想产生了极大的矛盾。
这部作品被2018年的汤浅导演搬上荧幕后，又一次掀起了人性阴暗的探讨。要身为恶魔，认为爱和情感是不应该存在的东西，强弱才是决定生存的唯一关键。可是导演在故事开头用一段比较墨迹的展开，描述了鸟和明小时候相处的场景。鸟虽然不明白爱为何物，但在故事开始天空下雨的时候，他却会习惯性的撑伞给明挡雨，直到故事结束才明白何为爱，何为情感。鸟虽然将明引导变成恶魔，可真正的原因其实是在变相保护明。在他的世界观，只有强大才能存活，而恰好人类实在太过弱小，心中的恐惧容易被人放大，力量又不如恶魔强大，加上明又是一个爱哭鬼，总是在替别人着想，于是了便打算让明成为恶魔人，只有这样他才能活下去。说完这两个角色后，就得提到美术这个角色，他身为女主却戏份少得有些可怜，但是这个角色却是整部动画更为核心的关键，甚至是美术这个角色将这部恶魔人推到了一个全新的高度。美术的人设就是美丽，而这个美丽指的是吸引美，他的真善美不带有任何邪恶，所以导致他无论如何都不可能会成为恶魔人。虽然明同样也充满了善良，但是却有着悲观消极的情绪。美术这个角色的死亡代表着汤浅导演在询问观众，如果失去了这份真善美，世界还能否存在。而美术这个角色还能延伸出一个问题，何为恶魔人？恶魔人是指能够保持人形，可以控制自己心中黑暗的人，即便当时痛苦不堪，但仍旧期盼自救。人生总会大起大落，恶魔就是在人最颓废的时候过来附身。每个人体内身边都有恶魔，从阴霾中走出，成为更坚强的人，保持真善美。即便恶魔找上门来，我们也能够战胜恶魔。而恶魔还有另一个名字，恐惧、欲望。我是少年，一位迷人又可爱的97年男孩。如果喜欢我的解说，不妨在评论区留下喜欢两个字，给个鼓励。感谢你的观看和点赞，愿视频前的你可以每天都开开心心。